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紫，欢回来 Raspberry Robo 侠的海贼王啊。好的，今天我们有个特别计划 ，OK， 就是用果实来填满这柜子的每个格子啊。OK， 来看一下有几个格子，21个格子。比如说我需要21个果实才能够填满。OK， 在那之前我来说一下简单的规则 ，OK， 就是只可以靠我一个人啊，用尽各种方法收集果实。OK， 不管是工厂抽果实还是果炭。只要可以获得的实体果实就行了。好，顺便来计时一下，大家花多久的时间才能把这格子填满 ？OK， 顺带一提，那个狗屋的实体果实啊。好，我不用这个果实来填满，这果实应该也是可以轮下的。OK， 但是需要97的阿币，还蛮贵的，我就不用这个方法了。OK， 废话不说，我们直接开始计时。先从抽果开始，看一下可以抽到什么果。来吧，抽果每两小时可以抽一次。哦，黑暗啊，还可以吧。我放在上面，所以上面那一格有点难放。OK 了，哈哈。好吧，第一个黑暗，接下来靠喘息机了吧。然后等一小时，一小时后会有果炭、野生果实出现。工厂一个小时半，其他的我们只能靠喘息机。要等很久的时间，希望我喘息继续掉果。OK， 不管什么果都好，来吧，直接出海。换一下我的围巾，可以打快一点。OK， 用血果实打喘息非常的快。Let's go， 希望可以顺利完成这任务吧。21个实体果实，应该不会算太难，只需要花一点时间。OK， 而且果炭啊，制腐化生成两个野生果实就不再生成了。后面的话要靠工厂、喘息机还有抽果。哦，来了，领域展开，哇 ！OK， 希望第一次就掉吧。我早点下班， no. 好吧，可没这么幸运。可以继续，不管给我什么果都行。好，血果实打的就是快。哦。有了，虽然是一个白果，有第二果就很开心啊，但也挺难放的。OK， 有点技巧啊，这好难放哦。最大的挑战是放果实。OK， 嗯，就把果实吃掉，啊，出来了，什么鬼？放一段时间啊。碰撞体积把它挤出来，这个就不会出来，跑出来了，好吧，先这样子，它也放一下，花一段时间。好，我们继续，好吧，野生果实出现了，我们先去找野生果实啊。OK， 不然好像25分钟会消失。这里，哦，又是暗暗，好吧，又一颗暗暗果实，再等多半个小时可以打个工厂，然后再半个小时就可以抽果。好吧，三颗。OK， 工厂也可以获得果实。我快开门了。好了，快速把它带走吧。这五分钟可以打。如果五分钟没打坏这个装置的话，放毒气。看看什么果实，哇，正正的，百万果。OK， 正正果实，我放在这里。这个也难放，好帅啊！还有段时间呢，再把它挤出来，蛮好笑的。OK， 目前四颗，好吧，继续喘息。好的，第二颗野生果出现了，应该是可以抽果了。然后我的喘息机只掉了一颗果，过了两个小时，可见它的概率有多么低。好，冰火岛，白色的。烟雾 ，OK， 烟雾果实，我要咖啡厅啊，好，完美，抽果，又一次旋转，好的，往这里 ，OK， 六颗，花了两个小时收集到六颗，哇哦，岩浆，好吧。四个两个小时，
终于再次掉骨了。OK， 赶紧回去，拿到了个岩浆果实，还不错。好，这里，它应该会弹出来吧？哦，不用，这次就放得很好，直接放到了。好，现在没有野生果实了，希望传奇记忆会一直掉果吧。OK， 第二轮的工厂来了。不知道被掉红果。Let's go。哦，炸弹，哈哈，好吧。炸弹果实放上去，我感觉越难放了，这太难放了吧？哦，终于可以了。OK。哦，烟雾，好，掉果实了。哦，不行，现在不能试，这样就抽起三排了吧。两个烟雾，两个暗暗，两个旋转。哦，我小号来助阵，不然不知道收集多久，才凑满是一颗。来吧，好，尖刺，尖刺，往这。OK， 我连一个小号也来贡献一下，随机果。好，抽一颗。就是旋转。好的，三颗旋转了。好，四个小时过去了，大号又可以来抽了。来吧，切，水果，非常多的白果。哦 ，OK， 完美。最下面是最容易放的，再丢上去就行。还差九颗，哈哈，传奇目前也掉三颗，还行吧。四个小时三颗，应该算正常了。好，来看一下第三次工厂。会掉什么果实？好，垃圾，不是，是千色水果。OK， 又少了一个了，不错。看一下会不会有红果。Let's go， 钻石，放这个也是一门技术。OK， 完美。好，顺便抽一个果实。来吧，不管是什么果实都行。又是旋转。第四颗旋转了 ，OK， 还差六颗，好，再用我的小号来抽果，填满这个格子。复活水果，这次都没抽到什么好果，好，算了，反正只要是果实就行了。好，另一个小号也来抽一下，不然干太久了。这次是哦，冰冻果实，快遇个罕见果，好，把它放上去吧。OK， 也过了六个小时。Oh my god， 传奇记终于掉果了，过两个小时啊，才掉一颗。好吧，虽然是掉一颗白果，旋转果实，刷超级不是传奇记。OK， 接下来就剩下三颗了，三颗果实啊。好吧，现在快点结束，保护一下我的肝。好，没意外的话，这一次应该是最后一次工厂了。竟然刷了七个小时半，好吧。最后第三颗，看下面是什么果实。OK， 屏障，还行，把它放上去。好，最后两颗了，要结束了，七个小时半了，再多半个小时可以抽骨了，我们就可以结束，填满这个格子。OK， 八个小时了，可以抽骨了，先小号抽个果吧。好，又是暗暗，这第几颗暗暗了？我先把它放在这里，然后再用大号抽。烟雾，烟雾也是很多颗了吧？好，这样子最后两颗到手，把它放在柜子上展示一下，不知道会不会解成就，应该不会吧，应该没有人这么无聊吧。把这个柜子填满果实，可能会打开密室之门，并没有。好吧，终于完成了，21颗果实，把柜子填满了。好，总共12颗白果，5颗旋转，然后3颗烟雾，1个公斤，一个尖刺，
还有个七七，一个炸弹。罕见果的话有五颗，三颗黑暗，一个钻石，一个复活，然后稀有果竟然有两颗，屏障以及岩浆，只有个百万果，真正果实，红果一颗都没有。OK， 非常的惨啊，这个运气。好吧，总算是收齐了，总共花了8个小时多。好吧，把这些果实全收起来。这果实我应该都收不下了，给我小号吧，也浪费食物了。好吧，今天先玩到这里吧，谢谢大家收看啦。如果喜欢的频道记得订阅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